大家好，我是小武。这一期呢，我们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在德国找工作之前呢，应该准备哪些书面材料，或者说是手续吧。我们呢，首先从大家开始做毕业设计的时候说起。在做毕业设计的时候呢，无论大家对所做的题目喜欢还是不喜欢，一定要呢把100%的精力都投入进去，尽可能的呢把教授布置给的任务呢做得出彩。把自己的优势和特点呢充分的展示出来，让他们呢充分的了解你。这样做呢能得到一个很好的分数，而且呢，就算教授吧不留你在这边读博士，但是呢他会给你写一封推荐信。有了这封推荐信呢，各位在找工作的时候呢会占有很大的优势。当然了，有一些同学呢他本身是有实习的，或者说他们的实习和毕设呢是在企业里做的。那么呢，各位在企业里呢，一定要非常的积极主动，尽可能呢做一些有效率和有成效的工作吧。这样呢，在离职的时候呢，公司会给你出具一份措辞热情洋溢的工作证明，也就是说这个 Zeugnis。有了这个好的这个工作证明呢，在找下一份工作的时候，或者说毕业之后找工作的时候呢，会占很大的便宜。第二个呢，毕业之后呢，大家一定要去注册失业。注册失业呢，在德国是有非常大的好处的。第一个好处呢，注册失业之后呢，德国的劳工局可以帮助你找工作。这个劳工局呢，它本身有一个数据库，里边呢有很多岗位，它会定期或不定期的给你推荐一些岗位让你去投。这样的话呢，有了它这些推荐呢，成功的几率呢自然也会高一点。第二个好处呢，就是有一些免费的培训，比如说德语啊、英语、AutoCAD 啊，还有一些那个办公软件培训。大家闲着没事儿呢，去做一下这些培训，这样的话呢，对自己的这个能力的提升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第三个好处呢，注册失业之后呢，可以省一点钱。比如说呢，保险费呢就不需要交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各位在有一些企业呢，他在面试的过程中是不报销路费的。各位呢，只要填一个单子这个劳工局呢就会给你报销路费，还有一些住宿费。如果各位在注册失业之前的24个月中呢，交了12个月的社会保险，他呢还会给你一点失业金，当然不会很多，但是呢了胜于无吧。如果各位最后找到了工作呢，如果离自己现在住的地方比较远，这边呢他还会提供一笔安家费。在中国人的眼里呢，总觉得注册失业呢是一件丢脸的事情，但是在德国呢，注册失业呢，它就是一项利民的措施吧。各位已经在德国了，为什么不用呢？利用有利的条件帮助自己达成目的其实没有什么丢人的，大家不要有这样的心理负担。找工作之前第三个需要准备的重要的材料，大家都是很熟悉的，那就是写简历。一份好的简历呢，对中国人来说呢，包括形式，也包括它的语法，还包括内容。形式很简单，就是它的格式吧。我们说，大家只需要在网上找几份那种制式的简历，它的格式怎么写，你也照着写，这个是不会有错的。语法呢，相对也好解决一些。自己写完之后呢，自己放在那个 Duden 或者说 Google 上，它有那个自动那个修改功能，修改一下。然后呢，让周围的一些德语好的人呢，再帮着改一改。有可能的话呢，找一些德国人，帮你改一改。即便是花一点钱呢，也是无所谓的。因为找工作的第一关呢，就是材料审。材料审呢，关键就是你的简历了，对吗？如果简历写的不好的话，或者是你的表达方式有问题的话，你恐怕大多数的机会呢就栽在这一关了所以说呢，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材料。第三个呢，简历第三个当然就是内容了，内容是千变万化的。以后呢，我们会逐一的给大家介绍。这呢就是我们这一期给大家介绍的内容。希望大家呢能够继续关注我们，谢谢大家。